看看你眼镜怎么样？对，你把眼镜拿下。我把眼镜拿下。你的少女。我是大陆，我3个。 啊！哦，这上面我就管了。要是你捡到，你要问他光不对，跟我光不对，都一样的光。会有点。可是有问你就好了。那把没有看完看完就好。他们大家都要讲，还有这个好看的。被炒鹅了。给他水换你拿。这边我们刚刚没看过。这里是把超甜哦，不甜不用钱哦。干嘛？给我一个。对。